麦总，您找我。通知他们开会。好嘞。待会儿麦总要讲话，大家都听听啊。您都到齐了吗？你齐了，齐了。来来，掌声欢迎麦总讲话。老张，今天这事可不用到啊，你也一块儿坐。哎，那怎么行呢？我伺候您伺候惯了，坐着不舒服，伺候。老张，你有心了啊？那我就直说了吧，最近公司不景气，倒闭了。什么？什么？倒闭了？小老妹儿，你这有点过分了。倒闭了，你还让我给你倒水？你是我爹呀、啊！静一静，虽然公司倒闭了，但是六点半集团准备收购我们，大家的工作还都保证，工资在原有的基础上增加20%。妹子，我给您试水温呢，这杯有点烫，我再给您倒一杯啊。不用了，虽然公司还在，但我已经不是你们的老板。小老板，你说话能不能不要大喘气？吓死我了！公司推荐我去集团当副总裁。副总好啊！呱呱副总好，副总亮，副总呱呱叫。来，我们掌声祝贺魏总荣升集团副总。但是，我拒绝了。奋斗了一辈子，让我去当别人的副手，我实在不喜欢。对对，您做鸡头不做凤尾嘛，拒绝的好，拒绝的好。所以集团还是让我在公司担任总经理，集团不干预管理。魏总，我这辈子都与您马首是瞻，不离不弃，生死相随，白头到老。不过我还是决定退休，不干了。没了，说完了。不干了，你早说啊！小老妹啊，不是我批评你，说话，说重点啊！行，我今天正式退休了，现在再宣布最后一件事情，给大家介绍一下新上任的总经理，他叫魏小明，是我的儿子，希望大家跟他好好的配合啊！啊！掌声热烈欢迎小妹总！小妹总，我一眼就看出来，您真是年少有为。滚！咻咻咻咻咻，短。陈翔六点半。